Hello， 大家好，我是佳琪，欢迎来到你听说了吗？5月22日晚7点半，山西省沁源县流水峪煤矿发生了重大瓦斯爆炸事故。截至目前，这场爆炸造成90人死亡，128人受伤，引发了广泛的关注。尤其是在官方通报的下井人数一改再改，死亡人数从几人跳升到几十人之后，舆论确实压不住了。于是，煤矿产业链的黑幕也不得不为我们普通百姓揭开了一角。那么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5月24日事情发生的第2天，新京报报道说，流水峪煤矿存在隐蔽工作面作业和违规分包的问题。这是什么意思呢？我先来为大家放一下这个报道。严查盐城煤矿隐蔽工作面作业、安全监控造假、下井作业人数不清、违规分包转包等问题，确保硬措施得到硬落实。新京报记者在事故现场走访矿工了解到，涉事煤矿疑似存在隐蔽工作面作业情况，上组煤为明面，经政府批准可进行开采，下组煤为黑面，未经政府批准违规开采。面临上级检查前，煤矿会临时封闭违规作业面。一般他是有信息的有人来都通知了，人家是明天要检查，今天2点半都赶紧把放了，就是拿那个喷头放把那水泥浆打过去，喷浆都是一个颜色，看不出来。昨天我们在上次没不是，我就说是开会的时间，他说是今天是沁源县的就有一个叫八处，不知道是哪个单位来检查，下组煤就是个黑面，就是检查一封。怎么确定这个上组煤就是明面，下组煤就是黑面呢？它的管理方式就不一样。怎么不一样？上组煤卫生环境各个方面都不一样，它是一般情况下它是没得上组管理严。据央视新闻报道，流水峪煤矿矿工入井时都要登记，并携带随身定位卡，但部分井下工人没有携带定位卡。现场有煤矿工人告诉记者，在未报批作业面作业的矿工并未携带定位卡。经过这个政府批了允许开采的地方，得有定位，我们没有定位卡，自救器有。你们这个班都没有还是你没有？都没有。那你们相当于挖的就是黑面的是吧？对。你怎么确定那是黑面的？他们说的就是不带定位卡，下边就是挖的黑面了。下边我们坐候车下去比他们要多坐200多。今天中午通知叫到我们宿舍楼开个会，队长副队长就是那样说的，说是我们下边这个面最近可能开不了，想回到了就给你们点路费，你们先回吧。你说的你们下面的面指的是什么面？就是黑面。有在该煤矿工作了1年多的工人告诉记者，即使佩戴有定位卡，这些定位卡在违规作业面也无法起到正常作用。我也带过，因为我也算是老工人了。今年一般情况下下井煤都不要求带，地下没有那个石壁，它不显示有个东西有信号的东西，它都到这个地方都响，都提示你的卡号就在那能印出来但你们这个就是没有带了也不提示，不提示。除以上问题外，有矿工告诉记者，他们并非与煤矿直接签订劳务合同的正式工，而是与某队部签订用工合同的外包队。正式工人家是在这矿上交有5险1金吧，有养老保险呐，什么都有。我们这就什么都没有，就是交个社保。你们跟矿上没有签用工合同？给队部签的。队部跟矿上有关系吗？那肯定有。他不跟矿上没关系，他就包不来这个活嘛。外包队的，分成有干明面的，也有干黑面的。有外包工人告诉记者，涉事煤矿疑似存在拖欠工资情况，有工人从2月底工作到现在没有收到过一次工资。2月初8来，初9开始学习，学习都到现在都没有结过一次账，没发过一次工资。1个月多少钱？根据这个多了的，大概就是12000，不上13000嘛。是不是长知识了？
这就是为什么公示牌上显示入境人员124人，井下实际人员247人的原因。不过，这些是新京报愿意说的，对于他们不想说的部分，我们今天也做好事儿，替他来说说。这最重要的问题就是，黑面挖出来的煤既不能开发票，又不能报产量，它到底去哪儿了呢？在行业里通行的有这么几条路。第一条路，现金交易，直接卖给煤贩子。黑面出来的煤直接装卡车，买家是游走各矿的小煤贩，或者附近不问来路的小工厂，对方掏现金，不开发票，双方心照不宣。这批煤在账本上从来就没出现过，等于凭空蒸发了，利润全部落进私人口袋。第二条路，票货分离，用明面发票掩盖黑面产量，这个操作更隐蔽一些。矿上对外出售时，只按明面产量开发票报税，但实际发出去的煤远远超过发票上的数字。账面上是100吨，实际出货的是150吨，多出来的50吨差价就是账外收入。这种手法行内叫票货分离，而这不开发票的部分就无声无息地进了私人的口袋了。这个做法在整个山西、内蒙煤炭行业相当普遍。第三条路，借助关联公司洗白。好巧不巧，就在5月22日，就是刘神玉爆炸的同一天，国家税务总局发布公告，曝光了内蒙古伊东集团西乌素煤炭有限责任公司的案例。这家公司的操作是这样的，他们找了一家负责土方玻璃的工程公司充当代卖角色，买煤的客户把钱打进工程公司员工及其亲属的私人账户，而公司账面上的销售收入1分都没有。就这样，从2019年到2023年，整整5年，这个公司少缴的增值税、企业所得税等税费加起来就有2.17亿元，查出来的隐匿收入超过2.4亿元。第四条路，内部消化，输送进自家的下游工厂。这条路是刘神玉背后的通州集团独有的优势，他们旗下不只有煤矿，还有洗煤厂、焦化厂、化工厂，整条产业链都是自家的。黑面挖出来的煤直接送进集团旗下的洗煤厂或焦化厂，对外表现为采购数量偏高或者原材料消耗异常，也就是说不需要对外交易就能把这批煤的价值悄悄抹掉，从集团的左口袋进右口袋，非常隐蔽。那既然这背后的猫腻这么多，这笔黑钱到底能有多少呢？那我们今天就拿刘神玉煤矿的信息来算一下。通过这次爆炸，大家得到的数据是明面员工124人，黑面员工123人，也就是说一半一半。刘神玉核定年产量120万吨，黑面规模受制于隐秘巷道数量以及瞒报风险，所以我们保守估计黑面产量是明面的一半，60万吨。刘神玉所在的沁水煤田产的是优质炼焦煤，按今年山西市场价每吨750元来算，60万吨，那就是4.5亿元的账外收入，扣掉工资、运输这些成本，净隐藏利润大约3.6亿元。都说煤老板有钱，说的是真不错啊。好，那让我们来问这最后一个问题，山西的煤矿产业又不是今天才开始的，这种全山西矿工都知道的黑面猫腻，监管部门会不知道？只能说这回和前2天的杨梅泡药事件一样，只是杨梅的话大家可以不买，还能让泡药的人后悔2天。可是这个煤矿怎么才能让这些不拿别人生命当回事的人有点切肤之痛呢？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